我们这个香皂是来自肯尼亚的，它所有用的原料全部是当地在肯尼亚山上，海拔从3000多米一直到下面，所有山坡上不同的植物它提取的原料，然后再加上当地提取的一些精油，这样来手工制成的那种手工皂。我们这个品牌也是第一次到中国市场来做。本次的快闪店的话，我们是集结了7大国家的产品。今年有3个重点推宣，就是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文创产品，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们的膳食养生，第3个就是工艺品的引入。